你献给朝廷的药，太医们查看了，也在生病的百姓们身上试验过，效果显著，但是太医却没有查出其中一个关键药物。如果慕容姑娘方便的话，可否说出来，那是什么药？回殿下，我也想告诉殿下，我还想用那个药物立大功，向皇上要个封赏，甚至要个什么诰命头衔，但我确确实实是不知道呀。既然不知的话，那你这药物是从何得来？慕容姑娘说的有道理，如果她献出药就能要诰命头衔，没道理不献。唉，这件事说来话长，就要说起我被接到京城替嫁之前，在尚书府别院中被欺辱的童年了。啊，被欺辱的童年？就知道小姐又开始告状。本宫不着急，你慢慢说。是，从我记事起就住在慕容家别院，知道我娘是一个大官的外室，而我则是那大官的私生女。我娘还在世时，别院下人们对我们还算恭敬，但我娘死后，他们就开始欺负我。我记得我娘死的那天是腊月里，外面飘着鹅毛大雪，我娘的身体却比外面的天气还冷。当时我4岁，我以为我娘一动不动是因为炉子里面没有炭火，因为我冷的时候也不愿意动弹，我跑出去和丫鬟要炭火，但丫鬟非但不给我，还打了我一耳光，说你娘死了，你为什么不死？小姐的身世这般悲惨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呀，不信你去别院问，那也就是14年前的事儿，别院的老仆人都还记得的。岂有此理！姑娘你放心，这仇本皇子帮你报，还有谁欺负你了？那多不好意思啊，我不能给九皇子添乱。瞧，这不就有好人啦？这世上呢，还是好人多呀。姑娘你继续说。好，告状到此为止。哈哈，想得美。后来我才后知后觉，原来娘再也醒不过来了。无论烧多少炭，屋子里多暖和，她也醒不过来了。娘去了之后，他们待我就不好了。刚开始见我年纪小，让我做粗使丫鬟的活，扫院子、擦桌子、劈柴烧火，动不动就打我骂我，偶尔还不给我饭吃。冬天还好，生菜好歹不会馊，夏天生菜馊得快，没半天的功夫，那生菜剩饭变酸唧唧的。我见饭菜馊了不肯吃，但他们除了馊的饭菜不给我吃别的，没办法，我太饿了，只能捏着鼻子把馊的饭菜吃下去。太子本想催促女子快拐入正题，但听女子这般悲惨，也是动了恻隐之心，耐心地听了下去。吃了馊的饭菜之后，我便泻了肚子，一泻就是2天2夜，不仅不能起床，连眼睛都没法睁开。然后我便听见有2个下人说，等我死了，他们就要把我扔到乱坟岗去。就在我以为自己死定了的时候，有一名孤寡的老伯伯趁着没人来我床前，把什么东西塞到了我嘴里。等我醒来，泻肚子就奇迹般的好了。这止泻的神物应该就是那个。我醒来之后，却不知是别院管事良心发现还是什么，再没给我吃过馊的饭菜。老伯伯也偷偷来我身旁，又给我喂了一些那神秘药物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那是小块白色的石头，这么大。伯伯说是几年前一位路过的神医送给他的，说只要泻肚子，就从石头上刮一些粉末下来。伯伯每次泻肚子都刮一点儿，要么自己用，要么偷偷给别人用。老伯伯还说，等我以后泻肚子就去找他。后来我每次泻肚子都找到老伯伯，老伯伯都给我治好了，直到老伯伯临终前把那神秘的小石头给了我。石头呢？那块石头伯伯用了10几年，当传给我的时候只有这么大了。那天我听说南岭巷的人泻肚子，我便直接把石头砸碎，和药一起包好送南岭巷了。九皇子殿下能作证。什么？你全砸了？对啊，那么多人生病，不全砸了不够用啊。满怀希望的太子就这么扑了个空，内心失落不说，还有隐隐愤怒。不过什么？不过老伯伯说，那个与他有一面之缘的神医还说了一个办法，只是那个方法比较麻烦，需要非常精确的操作以及严谨的实验，得到的东西也能治疗泻肚子，用在外伤上还能防止伤口感染。啊，还有这种奇物？慕容朱雀点了点头，便把简单培养提炼青霉素的方法说了出来。就用那个绿毛干燥提纯，能够防止感染？具体的我也不知道，神医把方法告诉伯伯，伯伯把方法告诉我，
我再转告给太子殿下您。事先说好，我只是个没有感情的转述机器，我可不负任何责任哈。不过那方法我虽然不敢负责，却能提出来一个负责任的提议。你说，太子殿下可以成立专门的实验室，雇佣一批对科学实验有兴趣的能人志士，在一些小老鼠、小兔子身上做实验，严格记录实验过程、实验结果，慢慢总结经验，最后制定出一整套严谨的制作流程。这样不就得到神医口中可防止感染的神物了吗？实验，妙啊妙啊！如果真建立了女子口中的实验室，他打算将天牢里的死刑犯以及战俘抓来做实验。慕容朱雀捕捉到太子眼中的残忍。为什么我提议用老鼠和兔子呢？因为神医说过，老鼠和兔子的生长进度、代谢水平比我们人要快。老鼠1天相当于我们人类7天，兔子1天相当于我们人类10天。换句话说，用人做实验，我们1天只能观察到人类1天的进展，但却可以观察到7天老鼠的进展以及10天兔子的进展。太子殿下能听懂吗？啊，真有此事？西凉国人才济济，殿下可以搜集相关人才，进行人类和兔子老鼠的实验就能看出来。例如说，割开同样比例的伤口，看是人愈合得快还是老鼠兔子愈合得快。好，这件事儿本宫心里有数。慕容麻雀，你且如实回答本宫，这些东西都是你从神医那里听到的，不许有任何隐瞒，否则的话，本宫可饶不了你。我从伯伯那儿听说，伯伯从神医那儿听说。那神医的信息呢？可还有？没有了。好，待本宫回宫之后，便会部署此事。如果方法奏效的话，本宫不会亏待你的。真的？能要告命吗？你对告命倒是执着呀。真告命，这不是天下女子的心愿吗？我执着有什么不对？但是你不是要和昌宁侯府世子和离吗？你若是和离了，告命怎么发呀？和离后不能真告命。这告命夫人是专门赐给功臣女眷的品鉴，你若是世子夫人的话，那自然是可以真告命的。但你和离之后，这告命要挂在哪个府上？原来告命是这么个东西。我和离后还是要嫁人的呀，我总不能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井绳，被沈公鸡沈世子伤害了一次，一辈子不嫁人。沈公鸡，这是你给沈子言起的外号吗？对，我们成亲当天，他跑去给他那想嫁你的表姐过生辰，逼着我和公鸡拜堂。反正我不管，我和公鸡拜堂，我夫君就是个鸡，等同于沈子言是鸡。好，如果你说的方法有效的话，便是我们西凉国的大功臣。等你和沈子言和离了之后，无论你改嫁了谁，本宫承诺会帮你向父皇请一个告命。小姐是要嫁瑞王的，当瑞王妃后就是皇上的儿媳妇，这没听说哪个亲王王妃封告命的吧？真的？那真是谢谢太子殿下了。太子殿下忧国忧民，心系百姓，以后肯定是一位明君。我替西凉国百姓们先谢谢太子殿下。慕容姑娘，你真要和沈世子和离？那还有假？不是，我都强调这么多次，我和公鸡拜堂了，你应该不会以为是什么修辞手法吧？我真的和公鸡，就是那个打鸣的公鸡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的拜堂，这日子还能过？啊，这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别对，小姐别对，人家亲大哥还在旁边呢。也对，打狗还得看主人，对地还得看他哥。今天先忍忍，以后再说。和公鸡拜堂就算了，那沈公鸡心里根本就没有我，只有他那表姐。太子殿下，唐念约还在宫里呢。对，怎么？不怎么，我就问问。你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唐念约和昌宁侯府的事会不会连累到我？我可是无辜受害者。你无辜受害者？如果没有你的推波助澜，事态怎么会发展如此呢？我当然无辜。来，我给太子殿下好好捋捋事情的前因后果。原本我生活在慕容家别院，然后尚书府和昌宁侯府定亲，但慕容嫣然……停，等等！太子急忙打住，如果不打住，这女子肯定又从头到尾絮叨一遍。没错的，反反复复，不厌其烦的絮叨，搞崩对方心态，也是小姐的拿手绝活。啊，殿下怎么不听呢？我不说，怎么解释我是无辜者？我真的好无辜的，
订婚约的不是我，决定替嫁的不是我，狗男女勾搭的不是我，准备勾引太子殿下的也不是我，我不是无辜，谁无辜？能让本宫这么无奈的人很少啊！臣妇有罪，让你无奈的人少，这么没见过世面吗？还真可怜。皇兄，慕容姑娘，你们饿了吗？我饿了。很快，一道道美味佳肴便被送了上来。太子一直似笑非笑地看着女子，眼底带着探究和兴致。这太子有病吗？盯着我干什么？算了，爱盯就盯吧。我只想安安静静和离，然后让瑞王赶紧想出来一点有用信息，还回现代。我可不想留下折腾什么大风大浪。正要动筷子，旁边的葛公公就轻咳了2声，以作提醒。无奈慕容朱雀只能放下筷子，眼巴巴地看着尊贵的太子殿下先动筷。然而狗太子却不动筷子。看什么看？很饿的不是你，赶紧炫！炫完了扯着你家皇兄赶紧离开，姑奶奶忙着呢。皇兄用膳吧，我饿了。好，开膳。对了，和离了之后你有什么打算？不是，大哥，你们古代人不都是食不言寝不语？回殿下，我暂时还没有想好。回尚书府。按照道理，我应该回尚书府的，但我的情况殿下知道。您若是不知道，我可以从头给殿下讲一讲。不用从头讲，继续说。我虽是慕容尚书的私生女，但奇怪的是，回京城替嫁之前，慕容尚书却对我不闻不问，我甚至都没有见过慕容尚书的面。我想着，私生女也算是女儿，这举动实在是离奇。当然，抛开这些离奇，只说慕容尚书以及其家人都是不喜欢我的。对呀，同样是女儿，慕容尚书怎么对慕容姑娘这样？皇兄，你可要帮慕容姑娘做主啊！神队友，要的就是这个。老九，是皇兄，皇帝不说话了。太子殿下，唐念约和沈世子的事会不会牵连到我呀？殿下有没有办法让我提前和离？有没有办法让我和离后自立门户，不回尚书府？你真想提前和离吗？想。倒是有个办法。请问殿下，什么办法？这唐念约嘛，被昌宁侯府要挟，朝廷自然要为民做主的。你不是被沈子言逼迫与公姬拜堂吗？你也可以和唐念约一同喊冤，到时候只要父皇给沈子言定罪，你和沈子言的婚书作废了，不就不用和离了吗？完了，这可怎么办？不愧是太子殿下，这计谋太好了，我怎么想不到呢？难怪人人都说太子殿下足智多谋，之前我觉得是夸张，现在亲眼目睹才知道是名不虚传。都这个时候了，还拍马屁。不过，如果我现在已经和离，去状告沈世子，那叫喊冤；但如果我还没有和离，处在婚姻关系去告他，这可是谋害亲夫啊！这个罪名传出去，还有谁敢娶我？我还怎么嫁人？报复渣男固然重要，但也不能因此把自己的后路堵死了。要不然，太子殿下先想办法让我提前和离，我和离后，您让我怎么告，我就怎么告，怎么样？不愧是慕容姑娘，这样就破了皇兄的局。是沈子言有负于你在先，你现在状告他，并不算谋害亲夫。殿下公私分明，但其他人呢？人人都公私分明吗？这世道本就对女子不公，尤其有些男子对女子更有天生敌意，有些女子在外面多与陌生男子说一句话，都有可能被传为不检点。更何况我们西凉国民风本就不开放，否则太子殿下怎么还通过狄姑娘约我出来？为何不直接去昌宁侯府昭告天下，今日太子约昌宁侯府少夫人吃饭啊？殿下是男子，不懂女子的处境，我也想状告渣男，报复渣男，但那样会把我自己逼上绝路去，以后再也没有人敢娶我，请殿下体谅。还是那句话，您若是有办法让我提前和离，我肯定会状告他的。我慕容麻雀，说到做到。问题是不能提前和离，不是吗？果然呐，好一张利嘴。殿下，乳王子，你们怎么不吃啊？吃，你说的对，怎么能不吃呢？说着便拿起筷子吃了起来。哦，对了，太子殿下，您太子妃选好了吗？到底是慕容嫣然还是新竹雨？这慕容麻雀是疯了吗？怎么能当面问皇兄这个问题？为何会问这个？好奇啊，我好歹也算是慕容嫣然的妹妹不是？姐姐当了太子妃，我腰杆子也硬气，搞不好改嫁的时候还能挑一户好人家。你平日里也是这么实在的人吗？是，让太子见笑了。我在别院长大，没读过书，所以没规矩。那你觉得谁能做太子妃呢？抱歉殿下，我脑子不好用，分析不出来。那本宫换一个问法，你希望谁来做太子妃？新竹雨吧。哦，
为何？娶妻娶贤，纳妾纳色，一个是京城第一才女，一个是京城第一美女，哪个是贤哪个是色，不是很清晰吗？原来你指的是这个呀。慕容嫣然虽是京城第一美女，但是并不缺少才气。看来殿下是喜欢慕容嫣然了。本宫可没说。您不是刚刚还帮慕容嫣然说好话呢吗？本宫，好吧，刚刚是本宫失言了，自罚一杯，你就当作没听过，怎样？好啊。侯爷今天在侯府吗？回少夫人，侯爷在。把侯爷请到正厅，就说我有要事找他。还有委婉的表达，我只请侯爷，没请夫人。是少夫人。小姐别太着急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放心吧，我只是帮侯爷一把，为自己攒攒人品，不会跟他们着急上火，也不会和他们同生共死。我只是个局外人。很快，昌宁侯赶来了，只是还带了一个人，不是沈夫人，而是沈世子。儿媳见过侯爷。阿雀不用多礼，刚刚老夫听说你被安定侯府二小姐请走，回来后又马上让我们来，是碰见什么事儿了吗？是，可否借一步说话？昌宁侯见平日里古灵精怪的女子今日面沉似水，意识到问题的严重，立刻把所有的下人都遣了下去，只留自己的一个心腹随从。榴莲也可以留下来，刚刚全程他都在我身边，如果我哪里有疏漏，他会帮我补充。没问题。真正请我的不是狄莎莎，而是太子和九皇子。太子？对，不过他们来找我主要是为了南里巷瘟疫一事。紧接着便把他带着朱榴莲到南里巷救人一事说了出来。啊，你会医术？会那么一点儿，当年在别院学了一点浅薄医术，以自救。说着便把原主的别院悲惨童年再次说了一遍。无论说多少遍，慕容朱雀也不心虚，毕竟那些往事都是真的，原主切切实实经历过。孩子，你，老夫不知你从前那么可怜，否则一定会对你好一些。也别自责，自从我加入侯府，您并未为难我。沈子言也呆呆地看着女子，只要想到这个身世可怜的姑娘在成亲当天无助地和一只公鸡拜堂，而她却被另一个心机女骗走，他心里便要多难受有多难受。他恨不得回到1个月前，抓住站在街上看花轿的自己，狠狠给他几10个耳光，悔不当初。侯爷先别管我的身世了，与我的身世比起来，您才悲惨。南印象疫情与侯府无关，我们暂且不谈，只说皇后和太子要利用唐念约对付你们了。什么？继续说。太子说唐念约会告侯爷的状，说侯爷欺压百姓，强抢民女，还说如果我和唐念约一起喊冤，皇上会取消我与世子的婚事，这样就不用和离了。不过您放心，我并未答应太子，太子也拿捏不了我。但有个信息是肯定的，最近一段时间，有可能唐念约面圣鸣冤，有可能会有人借此事在皇上面前奏您一本，您一定要提前做好准备。多谢阿雀，在危急时刻还能帮老夫搜集信息。我这人有仇报仇，有恩报恩，侯爷对我好，我也会对侯爷好。表姐从小便经常来到侯府住，她经常说这里是她的第2个家，为什么？阿雀，你认为老夫应该怎么做？这个问题我在酒楼时还想过，我认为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，这是个机会。首先肯定的是，除非皇上废掉太子，否则侯府永远无法敌得过太子。现在太子还未登基，侯府已经倍感压力，等太子登基之后，侯府才有灭顶之灾。所以我认为侯爷应该重新思考一下，是否要归顺太子。若是归顺，一切好说；若不归顺，不妨趁这机会认下这罪名。这罪名说小不小，但说大也不大，被皇上贬官也好，直接辞官也罢，离开京城，让太子放侯府一马。什么？认罪名？不行！侯爷，把沈世子赶出去吧，他留下也没用。我不出去，我不说话总行了吧？你呀，什么时候才能成熟一些？你若是有阿雀一般能耐，老夫就知足了。你说的有道理，既然老夫不愿意趟这浑水，便不应该留在是非之地，除非皇上废太子，否则老夫的下场注定不好。阿雀，你真是一语惊醒梦中人呐。不过也得看世子是否清醒，否则他不认罪，侯爷也没办法。哼，由不得他。侯爷还有别的事吗？如果没有，我先告辞了。阿雀，老夫想补偿你，却不知如何补偿啊。侯爷您放心，以后有我拜托您的地方。好，你有什么需要尽管开口。那个百鸟院你住得惯吗？老夫让管家给你换个院子。这个问题之前不是说过了吗？我不想换，我喜欢那院子，
那银子还够花吗？侯爷若是想全身而退，少不得用银子上下打点，就别用银子补偿我了。还是你考虑周到。既然如此，你便先回去休息吧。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和管家说。想出去玩耍，也随意让人准备车马便可。是，阿雀多谢侯爷。他乐滋滋地领了这个名字，便带着朱榴莲出了厅堂，把苦闷的父子俩留了下来。你饿了吧？还好，不是很饿。可得了吧，在回来的马车上，你肚子叫了4次，刚刚在厅堂又叫了5、6次，这还没饿？小姐就会拿奴婢寻开心，奴婢没吃饭，肚子当然会叫了。不过小姐千万别为奴婢烧饭，奴婢去厨房找吃的就行了。专门给你烧饭，你想得真美。紧接着从袖口里掏出一盘菜，这是没认出来，这是齐善楼的菜啊。今天太子点了那么大一桌子，我粗略扫一眼，30、40盘菜，就我们3个人能吃几口呀？好多菜动都没动过。后来我就趁他们不注意，把几盘没有人碰过的菜塞空间给你带回来了，快尝尝，味道真不错。我这人舌头可挑，一般的菜我看不上，但齐善楼的菜是真不错，你不尝尝可惜。当然我不是说这次尝完就没有机会了，咱们守着财神，以后直接把齐善楼当食堂都行。哎，等等，你哭什么？